用，就小哎，真的是有够便宜，有够划算的。一定要让大家先知道这个讯息，然后赶快走过来，趁着我们大哥在摆这几瓶的当中。好，我们今天所提供的这个是玉荷包哦，玉荷包蜂蜜。那么大哥有没有想要跟大家介绍的？这个呢是有检验通过的，你可以看一下呢，我们这边有这个检验标章，305种的农药零检出。然后呢？来给大家看一下呢，我们是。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这个是泡沫叶都叶啊，不容易消失才是真的。不容易消失才是真的蜂蜜。今天哈就是促销哈，阿弟你看，我们这个是有检验通过了，没有农药残留在里面。啊，今天很便宜，今天很便宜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主办单位台北市农会帮大家付多少钱？这没逻辑。我跟你讲哦，现在对不对？一瓶只有300块就好。一瓶只有300块，它原价是550块啦。只有300块就好。来，主办单位帮大家打折，所以有喜欢的朋友赶快把握。都是一样。来，我们主办单位台北市农会真的这是热情大放送哦，帮大家呢要来就来，赶快做好打折，而且呢，哎，让大家立马省250哎。我现在真的相信，为什么？这几位姐姐早上站到现在都觉得值得，都觉得开心，买到都是非常开心。如果你现在在外场的朋友，真的把握一下，待会我们还有咖啡豆，赶快进来我们单一出入口哦，赶快进来，我们就在这个单一出入口白色帐篷区的地方，就是我们的入口处哦，就是我们的入口处，没有了，不要再。